民进党立委林淑芬大喊回防，国民党立委上午9点09分。山的椅子挡在门口，绿营立委蓝委进到议场，但肉搏战也正式展开。攻防战拉扯推挤之后，在议场内指挥的陈玉珍头戴头盔，全副武装被推上主席台。用法提高评议与表决的最低门槛，财划法中央地方分配重新调整。绿营把这场抗议行动当作和场外青鸟上街，但时空背景不同，民进党当乱，导致立院瘫痪。接下来破坏的一场修缮，花的照样还是纳税人的钱。东新闻政治中心综合报道。